柏林时间加里叶歌剧院 Opéra Garnier， 通常也称为巴黎歌剧院。这是一座由拿破仑三世决定并下令修建，由年轻的法国建筑师夏尔·加里叶主持设计和建造的，从1860年开始，直到1875年才竣工。我们看到歌剧院的旁边呢，这个有绿色顶棚的咖啡吧很有名，咖啡德拉贝，叫和平咖啡吧。歌剧院矗立在歌剧院大道的尽头，可以说是深深地震撼着过往的行人。我们现在的视角呢，是在歌剧院二楼的阳台上，看到面前整个歌剧院大道的景象。那下一期我们会专门走进这个奢华富美的艺术圣殿，带各位朋友参观一下里面的内部结构。欢迎时间，法国巴黎。